我的货呢？昨天还满池子，现在全没了。昨天那个人真的是来救我们的。赵港主，签字，车队马上接货，晚一步这车货就悬了。陆总，报警刚响，真有这么急吗？家人们看到没？他拿台风吓人，想趁乱压价。我带车来救货，不陪你直播吵。今晚台风正面过港，断电概率很高。外面20辆冷链车，10台移动增氧机，随时能装。图是你们港区自己的线路图，不是我编的。拖1分钟，后面就多1分损耗。活蟹280一斤，全包。转运和路上损耗陆氏单。这下比中秋低太多，商户会不认？不用你们雇车，也不用赌店，我买的是风险。我签了，钱今天就能到账吗？大家看看这箱钱是怎么压人的。秦昊，你别乱说，陆总是来谈转运。谈转运要压到280，这不是趁台风捡便宜吗？你再误导，耽误的是这车活货。中秋礼盒预售580一斤，谁现在卖谁亏。说得对，凭什么让他低价拉走？那是终端礼盒价，不是你们港口活蟹价。赵港主，你要是签了，明天商户都得找你算账。活蟹最怕断氧，价格能等，供氧系统等不了。我们有备用电，港里这么多年没出过大事儿。备用电昨晚测试过吗？油量能撑多久？答不上来，就别拿整港货去赌。我看还是先签。不行，赵港主，大家的货都在池里，你得听大家的。那就现场表态，愿意转运的现在站出来。合同先别签，现在签就是亏本。你确定要带他们错过最后的转运窗口？风已经起来了，再不签字我就走。赵港主，镜头都开着，别让大家的货被低价拉走。对，今晚不签，明天中秋价还能再谈。陆总，金港这边暂时不签转运合同。你说暂时，台风可不会等你们。合同我收回。现在最后问你一次，今晚一旦断电，整港损失你们自己承担。陆总，你这话说的太重了吧？重不重？明早看池子就知道了。金港有备用电源，也有老师傅手持。家人们听见没？港里不靠外人也能稳住。我们做了这么多年，哪次台风没扛过去？经验能救人，不能替没测试的电源供氧。苏唐，收箱，通知车队撤出码头，现在就走。明白，冷链车按原路撤离，我去确认队尾。看见没？他装不下去了，自己走了。车撤了，后面的损损你们自己担。金港是中秋礼盒主矿商，他们不出货，预售会很被动。我不会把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。还来得及吗？客户那边已经在催。所以现在换备选货源。联系蓝湾，问陈海生货进仓没有。您早就让他提前集中货源。节日订单自然要多做准备。如果蓝湾能接上，金港断货就不会拖垮全盘。一组查水温，2组看氧压，别只看表面活。陈总，移动增氧机已经全部接好。陆总提醒的早，今晚别省一步。暂氧仓数据稳定，第一批能随时转运。苏秘书，货已经集中，暂氧仓现在稳着，数据也稳。沿海路情况怎么样？风浪上来了，再晚半小时，沿海路口可能封。让他守住舱门，车队全速前进。所有冷链车从外环改到蓝湾，移动增氧车先走。金港那边还在直播，咱们真不等了。等他们表态，蓝湾路口就封了。调队直接报位置，别乱开。财务，蓝湾定金现在打过去了。苏秘书，外环有积水，车速上不去。避开低洼路段，氧压和温控每5分钟汇报一次。钱先到，陈海生才敢开仓。都别乱跑，先稳水温，再按10号分箱，别抢快。陈总，外面风太大，舱门一直晃，门先加固。水温没稳之前，一只也别搬出池。陆总的方案在板上，照着做。家人们看清楚，陆氏车队已经被咱们送走了。秦昊，明天真能涨到580？今晚风越大，明天货越紧，咱们只会更值钱。你别光对着镜头说，池子也得有人看。我还是去看看备用店，心里踏实点。赵港主，你现在一慌，商户就真慌了。580一斤的价摆在那儿，别自己吓自己。可外面风浪比刚才大多了。陆总，车队到沿海路口，前面开始加固路障。所有车保持队形，移动增氧车先过。陈总，活力数据还稳，水面也稳。先别高兴，按编号核一遍氧压和水温。第一池状态最好，可以排在第一车。听陆总的提前集中，算是赌对了。陆总，您可算到了，路口快封了。废话先别说，第一批活蟹马上装车。氧压箱已经到位，司机在舱门外等。先装状态最稳的池，动作快，但别磕碰。
第一池规格达标，按编号装袋养箱，别混批。周转箱已经消毒，养袋也铺好了，手慢一点没事，磕碰了就不是好货。停！3号箱养鸭掉得太快，先别搬。刚才检查还正常，是不是接头松了？换管路，重新测满30秒再放行。所有人记住，快不是乱，稳住才叫快，别省步骤。陆总连一个接头都盯着，我算服了。这批货能活着出去，靠的就是这些小事。下一批重新复查，水温、养鸭都按表走。陈总，第2池已经排好，等您确认。来来来，今晚先庆祝，陆氏车队都走远了。秦昊，明天真有高价客户上门，货越少越值钱，明天他们只会求着买。先吃，今晚守住价，比签的破合同强。外头风声不对，我还是去看看备用店。赵港主，你现在一走，大家就觉得你心虚。可增氧机刚才响了，别自己吓自己，等天亮，高价自然有人来。第一车封箱完毕，可以出库，让第一车先走，后车隔3分钟再发。明白，我通知司机按批离场，谁也别抢到。灯怎么闪了？刚才还好好的，可能是风吹线路，别自己吓自己。增氧机声音不对，气泡也变小了。去叫赵港主，先把备用电打开看看，别拖到池子报警。怎么黑了？直播怎么断了？别喊，先看增氧机还转不转。报警灯亮了，识别系统断电没氧了。池子断氧，先保住线再说话。备用电怎么没起来？快再启动一次！按了3遍，机器没反应，油表也不稳，都别挤在池边，先看看什么情况。把线手动接上，先让增氧机转起来。赵港主，线头进水了，接不上，备用箱也没反应。家人们别慌，就是小故障，马上就好。你直播都没信号了，还在跟谁说话？报警还在响，监测值一直往下掉。刚才还喊580，现在谁还敢喊？都看我干什么？先按应急流群分池。你要是签了，车早把货拉走了。最后一车封箱完毕，养鸭正常，可以出库。陈总，所有批次都离开危险区域了。好，逐车汇报位置，别让司机走错路。今晚要不是陆总赶到，这批货真悬。陆总，市场群炸了，北港几处也陆续停电。活鲜供应开始紧张了。对，几个客户已经在问节前能不能稳供，还催交付时间。先稳订单，不要跟着外面乱喊价。蓝湾货源按原计划尽力核线，外面价格已经在涨，我们不调吗？不调，客户买的是稳定，不是临时坐地起价。先保证预售客户，后面的单再分批接。数据还在掉，不能再等了。秦昊，你现在联系买家。你不是说有高价客户吗？你现在联系。你先别急，我找找。别说关系，拿出电话和订单。我先问问买家，价格还能谈，别急。别谈价格了，先找能救货的人。陆总，金港来电，接不接？开免提，让他自己说清楚。陆总，停电了，池子断氧，求您派车回来救货。刚刚车在你门口，是你们拒签。我知道错了，先救货，账回头再算。停电到现在多久？把时间说准。快半小时了，备用电没起来，池边一直报警。活鲜转运窗口已经过了，车回去也不能按活货接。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还有办法吗？只要能保住一批也行。立刻分池降密度，人工循环水，先保状态最好的货。要先办哪一池？看监测值，不看价格，数据最稳的先报。我把应急流程发你手机，照着做，别改顺序。收到了，分池降密度，人工循环水。别再等口头高价，10分钟内必须动起来。明白。我现在安排人去池边，他说车不回来，这不就是故意看金港出事吗？田浩，你少添乱，先按流程救池子，流程能救货，车为什么不回来？因为你们把转运窗口拖没了。赵港主，我只说一次，先救货。陆总，秦昊说乱分池会影响卖相，谁拦着应急操作，谁就面对商户追责。都按流程动起来！一组去分池，2组拿水泵，先保1号池，别乱动。好货折腾散了，买家来了怎么验？买家在哪儿？你现在拿出来，别再空喊价。等我联系，人家看状态才出价。580的买家到底在哪儿？你昨晚说包卖，现在就打，别再往后拖。急什么？我现在联系那位客户。开免提，让大家听清楚，别再拿口头关系糊弄。刘总，金港还有大批帝王蟹，580一斤还收吧？现在这个天气，货还是不是活的？你昨晚不是说包卖吗？怎么还问活不活？
客户谨慎正常，我先把价稳住。活力检测、持温记录、全池视频3样，现在发我。刘总，现场有点乱，先看几段好货视频行不行？不行，断电霍霍我只完整数据。听见没？他要全池记录。这边状态最好，监测屏也得拍进去，不得先把好的一面发过去。你越躲，大家越没底。刘总，金港刚才停过电，现在正在应急保活。你别说了价格就没了，纸包不住火。你们先别吵，我都听见了。我听见你们说停电了。刘总，问题不大，货底子还可以。我只收活力达标的活蟹，不接状态不明的货。那您先别挂，我们马上补数据和视频。秦昊，昨晚的订单记录拿出来。就是拿出来看看。这种老客户不用纸面合同，关系到了就能成交。定金记录呢？聊天确认呢？现在救货要紧，别揪这些细节，客户还在等。原来580只是你嘴上说的。邵港主，你现在怪我也没用。陆氏那份合同有价有车有保证金，全能落地。我要是签了，至少钱和车都在。天亮前保住活力数据，我才让验货车进场。如果数据保不住呢？那车到了也不进码头，我不接风险货。先按流程保数据，别再等空话，马上动！人手不够，快出大血了！我找不到。早半小时动手，也不至于乱成这样。别吵，照流程做，能保一池是一池。你们别乱搬，好货折腾散了，客户怎么验？现在不分池，数据掉了，客户更不进场。赵港主，你这是拿陆氏流程遮自己的错。我认错。第一车入仓，先可养鸭，再可持温和封签。3号箱养鸭正常，封签也完整。活力状态稳定，可以进预冷区，别可后车混批。每批都拍照留档，别漏一箱。蓝湾货源入仓稳定，礼盒线可以接了。外面报价还在涨，我们按原价备货。按原定价格，先保预售客户，不临时加价。明白。我翻了秦昊昨晚直播，他一直喊580。有订单截图吗？定金记录也行。没有，全是他说客户关系文。那他昨晚拦合同，就凭这个？这一池数据最差，先单独隔开。别隔，客户看见，价格就压没了。不记录才说不清，照流程隔开。赵港主，你现在记这些，就是把责任往我身上推。客户发信息了，要立刻开全池视频，还要完整监测数据，不然验关车不进码头。秦昊，这回不能只拍角落了，客户要全池。先别急，我想想怎么发。1池、3池、5池都不合格。秦昊，你在干什么？没什么，我清一下旧视频，手机太卡。那是你喊580包卖的回放，别删。手机放桌上，别藏。刚才删的回放现在放出来。我没承诺，就是清旧视频，你们别上头。今晚我给你们兜住，580一斤，少1分都别卖。你自己听听，这还叫没承诺？那是昨晚预交价，我又没说一定成交。别绕，现在拿正式订单或者定金记录。客户口头答应过，天亮验完就能谈。我们昨晚拒了陆氏，靠的不是你一句能谈。验过车到了，怎么停门口不进来？刘总说了，先看全池视频和完整监测数据。货还在池里，车先进来验不行吗？数据过不了，车进来也是白跑。这是昨晚到现在的记录，全在这儿。断氧时间太长，还有3组不合格。刘总还能按高端货先收吗？这个状态不能按高端货先收，只能重新评估。降点价行不行？先把货拉走也好。少量状态达标的，可以再看。那剩下这些怎么办？总不能一直泡着。先做食品安全检测，过了才能谈下一步。看吧，都怪陆景川那套流程，越记越难看。秦昊，是你昨晚拦着不让签合同。不分池就不会有这些差数据。不记录，客户来了也一样会查，躲不过。你昨晚说580包卖，客户合同在哪儿？老关系做生意，不是每次都先签纸。那定金呢？转账呢？总得有一样吧？我正在联系，你们别太过分。别吵了，装一箱样品，我去找陆总。赵港主，你现在去陆氏，不怕被压价？我怕的是再拖下去，连检测方案都没有。样品箱放登记台，没登记不能进办公区。我们不是来闹的，就想请陆氏帮忙看样品。池子那边还等着，能不能先让我们进去？办公区不收未登记样品，先封箱，写来源。我们听安排，登记就登记，别把人往外赶。人可以等在安全线外，样品登记后我通知前台。
去，金港那边真撑不住了。都别急，先让样品登记，别把事儿弄乱。家人们看见没？陆氏昨晚撤车，今天连样品都不让进。秦昊，你别乱说，人家让先登记，登记就是拖，拖到货没救了，他们就好压价。你少添乱，我们现在是来求人家的。苏柱，门口有人直播说陆氏不让金港样品进门，现场有样品箱吗？有没有登记？保安拦在安全线外，样品还没进办公室。我马上告诉陆总，先别让人围到大厅。门口在直播，秦昊说我们卡样品。让质检组下楼，设备带齐，就在门口登记。样品来源我先核一遍，每箱编号、拍照、封签，谁送来的写清楚。能检测就行，大家别急，按陆氏要求登记。我这箱先来，10号和时间都写上吗？你们先别急着配合，先把损失说出来。先登记，损失后面谈，样品别乱了。检测箱放这里，样品1箱1号，别混。封签袋打开了，送样人和池浩都要拍照。大家听见没？陆氏先进你的货，后面好甩责任。你开直播可以，但别拿半句话带着人误会。样品先检测，结果出来前不谈收货价。陆总，你这是当众避责任吗？我现在只看检测结果。家人们，我们让陆总说清楚。陆总，镜头开着呢，昨晚撤车是不是故意的？你要问责任，先把昨天的事情说清楚。你就这么走了，损失谁管？先检测，别拿直播替检测结果。老赵，样品是哪一池来的？先说清楚。1号池和3号池断电后装来的。断电多久？路上换没换箱？都写进登记表。我照实写，只求先看检测结果。封签贴在箱口，编号别挡住样品来源。拍完送样人，再拍池号和送样时间。这不是不让进，是先按流程收样吧？看着挺正规，先听他们怎么检测。别被流程绕了。昨晚陆氏就是不救金港，昨晚合同在桌上，拒签的人也在现场。你撤车是真的，损失也是真的，拒签也是真的。陆总，合同是我没签，这点我认了。可现在货还在池里，求你先帮忙看看情况。能看，但要按检测结果分批处理，别混。行，怎么登记我这边配合。只取少量样品初检，箱子不用全开。镜头拍设备和数据。先看哪一项？我需要在旁边确认吗？你在场签字，结果出来再说下一步。谁知道这机器准不准？结果还不是陆氏说了算。你要拍就拍全程，别只剪一句话。我是在替金港问清楚呢。那就从封签、取样、读数都拍清楚。第一组结果出来了，活鲜度低于入库指标。异常是什么意思？还能按高端活鲜走吗？这组不符合高端活鲜入库标准。先封存这组，等复检结果出来。陆总，降价收行不行？先别让这批全压在金港。初检异常的货，不能直接进陆氏出货线。那是不是一点办法都没有了？办法要等复检，先别把异常货混进订单。看到没？陆氏现在翻脸了，刚才还说帮忙，昨晚说救金港，今天检测异常就不认了。人家说等复检，你别急着下结论。复检一拖，损失不还是金港自己扛？昨晚转运合同在这儿，保证金记录也在，车队调度单显示陆氏冷链车到过金港。不要讲有的没的，关键是你们后来走了。拒签后车队才撤，这个时间也写着。这份我见过，不就是昨晚被秦昊按住的合同？赵港主当时笔都拿起来了，后来没签。是我没签，秦昊说还有高价客户。我当时也是替大家争价。苏唐，把昨晚应急流程发送时间调出来。停电后12分钟，我把流程发给赵港主。分池、降密度、人工循环水都在流程里。那时候要是没被你忽悠，马上做，至少不会这么被动。流程有什么用？最后不还是异常？秦昊，昨晚是谁拦着不让分池？你还一直让大家等那个高价客户。我那是怕你们乱弄好货，把价格谈没了。这直播刚才只说陆氏不收，没说昨晚拒签。合同、保证金、流程、时间都在，事情不是一边的。你们别被几张带偏。可你刚才也只拍了半截话。秦昊，580一斤的客户合同拿出来，拿不出来，你就说昨晚为什么拦签。客户还在连里，别当着外人闹。昨晚你也是这么说的，今天还让我们等。
合同太多了，我找一下，别催。这几句算什么合同？连数量和时间都没有。老客户谈生意，很多事不用白纸黑字。昨晚你让我们拒签，就靠这几句聊天？合同没有，那定金呢？钱总该有吧？价格还没谈到最后一步，哪来得及收定金？没合同没定金，你凭什么喊580？客户口头说过，我也是想多卖点。口头高价不能当订单，这点现在先说清楚。食品货源要看检测、合同和交付记录。那昨晚秦昊说能卖，算什么？只能算他说过，不能算客户下单。昨晚是我糊涂，被那个高价冲昏头了。陆氏车队和合同都到了，是我没签。现在认错也晚，货现在已经成这样了。错过窗口这事儿，我认。合同是赵港主自己不签，别全怪我。是你一直说客户稳，让我们等高价。我只是提建议，签不签是他说了算。昨晚你按着合同不让签，大家都看见了。你自己听，昨晚是谁喊580包卖？我那是给大家争价，不是害大家。现在合同没有，定金没有，你还想赖谁？陆氏可以继续帮你们做分级检测，但我先说清，不达标样品我们不承诺收。那检测完至少能知道哪些还能处理吧？能，按结果分批，不再混着谈。复检这边按流程走，蓝湾礼盒线别停。门口还在吵，礼盒线现在就开吗？正常订单不能被风波拖住，按原计划推进。明白，我让仓库按批放货。蓝湾这批状态稳，可以进中秋礼盒线。养鸭和池温再核一遍，别只赶速度。一连线开始装盒，按批号分开走。封天贴好，别和后面批次混在一起。陈老板，蓝湾货已经进礼盒线了。真的按原计划上架，价格没被市场带乱。陆总说按原方案走，先保预售订单。好，昨晚听你们安排，算是保住蟹了。线上礼盒开售了，咨询量涨得很快，库存按批释放，别一下全放出去。大客户客服这边也在接咨询，电话没停，先看蓝湾批次余量，别超卖，也别乱承诺。你们看，陆氏礼盒页面上的是蓝湾货。蓝湾昨晚也遇上风浪，怎么他们还能上架？人家提前集中，车也抢在封路前走了。我们昨晚要是签了，可能也不至于这样。陆氏就是运气好，蓝湾碰巧赶上了。那为什么他们听劝的就赶上，我们不听的就出事？你别拿结果倒推，昨晚谁也不知道会这样。陆总昨晚提醒过断电窗口，你也听见了。老客户发消息了，说这季先不合作了。我这边也是，让我们等复检结果再说。都怪你把陆氏合同拦下来的。秦昊，你现在还说只是提建议吗？客户都取消了，你先解释这事儿。580订单没了，昨晚回放你还想删？合同、定金、回放3件事你一件也没说清。你们别一起压我，事情不是我认定的。那你把直播收益、客户聊天都打开，还有昨晚你喊580的承诺，别只给我们看几句聊天，完整记录拿出来。手机是我的私事，凭什么全给你们翻？你别走，话没说清，客户损失谁担？我不在陆氏门口跟你们闹，别挡着我。没人碰你，我们问清楚。你把手机打开，说完这几件事再走。陆总，门口情绪上来了，围观人也多了，让保安拉开距离，别和商户起冲突。秦昊想走，商户把路挡住了。只维持安全线，不要推人，也别接他的直播话。第三方检测预约确认了，下午能接样。那我先带样品走，不在这儿拖了。复检单和封签袋都带齐，路上别拆封。好，先做复检，回头再算这笔账。他们只说不收，前面那些流程都剪掉了，再加商户围着我的镜头，看着更像没人管。这段路传说不谈收货价，放前面，标题先别急，我把情绪拉满再发。标题就写陆氏拒绝检测京港样品，这样发出去，网友肯定先骂陆氏。完整流程不能放，放了就没效果。先发了，让他们解释去。苏柱，秦昊那条视频开始转了，后台全在问，他把先登记再检测说成陆氏拒绝检测。咨询那边也是在问，京港是被我们赶走了。先保留证据，我去找陆总。门口视频在传，客服那边已经被问急了。别急着回，先把完整监控调出来。要不要现在发说明？先把标题押题压下去。监控登记表、封签记录齐了再说，别让他带着走。这里拍到了，陆氏同意检测，
赵港主也签了登记，封签和编号也在，样品没有进办公区。秦昊发的那段，把这些全剪掉了。这段完整放出去，前后就清楚了。要不要点名秦昊，说明他剪掉关键段？不用胡骂。明白，事实摆出来，谁剪过大家会看。把完整链接同步给赵港主，别让断章视频先跑。秦昊把我登记那段剪没了，那你得说清楚，不然都以为陆氏没管。用金港账号转完整流程，陆氏确实同意检测，是我们先登记送样。赵港主怎么也转完整视频了？接电话呀！现在得统一说法。一个个都不接，真要把我丢出去！不行，我得先找老李把口径稳住，别让他们先发话。您拨打的电话暂时无人接听。完整流程发出去后，质疑少了不少。现在大家都问秦昊为什么剪掉封签那段，别让他躲了。第三方确认收样了，复检下午开始，但有几箱来源记录对不上，他们让我们补材料。对不上，是迟浩还是送样人？先别下结论，把那几项单独标出来。主要是4和6号，批次号也必知。把它们单独标记，别和其他样品混在一起，调门口封签记录。样品照片和赵港主登记表也一起合吗？一起合，一箱一箱看，别靠嘴说。我马上把照片、封签和登记表并排拉出来。哪几项对不上？我看看登记表。这几箱标签在，但登记表里没有原箱编号。这不是我在陆氏门口登记的那批。那车上后来是不是混进别的箱了？样品到了陆氏手里，现在说不清怪谁。他们现在说来源不对，不就是想甩锅吗？接收记录还在，先看完再说。你别每次一出问题就把话往陆氏身上推。这是接收时拍的照片，每箱封签都在。异常批次进陆氏前就已经在车上了，也就是说，不是陆氏接手后才乱的。至少从照片看，问题在接收之前。昨晚装车时，秦昊一直催我们快点。他还帮着把几箱样品搬到车边。那几箱有没有登记？谁当时看清了？太乱了，只记得他一直说别耽误复检。我现在联系值班员，调装车去监控。赵港主，先别乱说，昨晚那么多人都在搬。没人说结论，先看监控。把装车前10分钟调出来，样品箱那边重点看。停一下，就这儿。秦昊靠近那几只箱子。那几箱还没贴登记编号，怎么会在车边？秦昊，你当时过去干什么？先把这段存下来，别让任何人动原视频。秦昊，你为什么碰位登记箱？我就是帮忙搬货，谁知道他没登记？登记过的箱都在另一边，你偏往这几箱去。现场那么乱，我哪分得清哪箱登记了？你不搬登记箱，偏搬来源不清的那几箱。我看他们放车边，就顺手挪了一下。那你为什么一直催我们快点？我那是怕耽误复检时间，大家都急。陆景川现在拿样品做文章，就是不想帮金港。别又扯陆氏，现在问的是你碰箱子的事。样品到他们流程里，怎么说都由他们定。封签照片在这儿，你先解释监控。第三方报告没出全，谁都别抢结论。可监控已经拍到他靠近位地箱。先等完整报告，情绪不能替事实，记录也不能跳着看。你看，我这老客户已经取消合作了。昨晚高价承诺，你到现在没解释清楚。今天样品又争议，你还想躲过去？我没躲，我也是想把货卖个好价。想卖好价就能剪视频上回放？合同藏着不给看，也是在帮我们吗？我那是怕你们被陆氏压价。现在损失落到我们头上，你一句害怕就完了。从现在起，样品只按登记表和第三方流程走。秦昊不再参与样品沟通。我凭什么不能参与？我也是为金港出力。你先把自己的事说清，再谈出力。第三方第一部分报告到了，异常样品和登记样品指标差得很明显。差得明显？不是同一批状态吗？先把检测报告放桌上，所有人一起看清楚。登记样品结果也出来了，能继续评估的有多少？只有少量批次，还得做低温加工评估。也就是说，大部分不能按活鲜走了。异常样品这边来源记录不完整，第三方不认混批。不能跟登记样品一起算吗？都是金港送来的。不能，来源不清就不能混同处理。那几箱先单独放，别再乱了。苏唐，把报告复印出来，
赵港主和商户都拿一份。原件留档，福音件马上送过去。陆氏只能按检测结果给建议，不能替报告改结论。我明白，先按报告来。少量达标的那批能不能先卖给陆氏？先做2次评估，合格了再谈采购。那现在不能直接定价，也不能先装走。不能，没评估完，谁报价都不稳。昨晚要是签了，活鲜价值还能保住。现在只剩少量能评估，其余都得降级处理。错过的是整批活鲜窗口，能少赔一点，也得先按流程来。说到底，陆氏还是趁机压价。报告在这儿，你还想剪掉哪一段？第三方都写清楚了，不是陆氏一句话。别再带节奏，先认事实，别把人再往沟里带。金港先做分级处理，票据和封机都留好。客户那边要怎么说？主动说明情况，别用模糊信息硬卖。这次我照做，不再拖，也不再赌口头价。平台通知来了，节日推荐位被暂停了，还要提交整改和供应链说明。对，金港要把检测、分级、客户说明都补齐。推荐位也停了，那预售入口怎么办？平台不是不让咱们卖，是要补整改和供应链说明。推荐位停1天，客户就少1批，这事不能再含糊了。我会把昨晚记录都交上去，但流程得重新定。谁出价，谁就写清楚。检测单、转运时间、车队电话都得贴在群里。我认，码头从今晚开始不再听口头高价。谁再拦签流程，就自己把保证金拿出来。家人们别被报告吓住，金港的问题没那么严重。先别扯报告，580那单在哪儿？你当着大家说清楚呀！客户还在谈，别把话说死，现场大家都看着呢。这个卖货群我退了，谁也别再拿空话带单。码头报价必须有书面确认和定金记录。你们现在退群，客户看见只会更慌。再怎么也比被骗着等强。规矩今天就改。蓝湾礼盒按批发出，客户现在最关心检测记录。客服别夸口，只说批次、温控和到货时间。货稳，话就短一点，别把信任说成广告。明白，我让客服按报告回答，不讲虚的。蓝湾这批货提前转运，损耗低，复购咨询也上来了。不是蓝湾运气好，是陈海生昨晚肯按流程做。还有几家观望客户问能不能看长期供货计划。节后给蓝湾做防灾升级，先把仓位搭起来，不能总靠抢车。仓位、备用电、增氧设备都按长期合作配吗？对，按规矩做的人不能每次都自己硬扛风险。陆总约我去蓝湾谈长期防灾仓，这回不是临时救货了。不是，他明天亲自过去谈防灾仓和独家供货。合作不是谁占便宜，是把风险一起扛下来。陆总，仓里都收拾好了，你们先看哪一块？先看现场，不急着谈钱。工程组先跟我进仓，别挡工人出货路线。排水口先别关，我要看雨量大时水到底怎么走。备用电源接在哪儿？增氧机一断电到底能撑多久？昨晚每一车我都留了，水温、氧压、装车时间都在这里。我亲自盯着填的，工人签名也都在本子后面。批次号、车牌、封箱时间都能对上，蓝湾这套记录能过户初审。对，数据能说明他们昨晚按流程做了。这仓现在能救一场疾风浪，但接长期大订单还不够。哪里最弱？你直接说，我心里好有数。排水、备用电和分区暂氧都要升级，不然一忙就乱。升级我愿意，可一下投太多，我怕扛不住。陆氏可以参与共建，但品质、记录、抽检都要按统一标准。只要规矩提前说清楚，我不怕严一点。陆氏要长期合作，那咱们以后是不是不用到处找客户了？陈老板要是点头，咱们就按新规矩干。这是合作初案，签不签先看蓝湾能不能借助全流程标准。全流程是进货、暂养、检测、装车都按陆氏标准走吗？对，做得到就是重点基地，做不到今天先不签。平台要的不是解释，是供应链说明。今天一项一项补清楚。别再开会绕圈了，哪家货从哪儿来，先写明白。我来记，谁也别替别人说，自己的货自己交底。以后谁说高价，先拿书面确认，别再靠一句熟人关系。定金记录和验货标准也要有，不然我们谁都不认。以后停电、风浪、断路，先按表走，别等出事。那直播线喊得再高，也不能拦车了吧？谁拦保货流程，
谁就自己承担那批损耗。你们开整改会不叫我，客户资源还在我这儿，我还能帮你们出货。先别说其他的，580那单到底在哪儿？你现在说清楚。合同、定金、验货人，拿一个出来，我们再听你讲。行，你们有本事自己卖，别到时候又来找我。找不着你另说，先别再拿空价拖大家下水。金港离了我，客户连门都找不到。门在那边，整改会继续，别挡路。你别管金港现在谁管事，我还能凑出一批货。我只按处理价看，不接高端单。价格低点也行，你先来，我得让他们知道我还有销路。我们今天主要看台风夜转运记录，还有赞养仓稳定数据。记录都在这边，昨晚每一批货都有对应表和照片。先从转运时间看起，再对赞养仓数据，别漏批次。我这边就是按陆总方案做的，细节可能说的不够顺。别紧张，照实讲流程就行，不用夸大，也别省步骤。好，那我从第一批装车和分池开始说。每批都有时间、温度、氧压，还能对上封箱照片。这些记录不是事后补的吧？客户最怕这一点。不是，现场有人签字，原始照片和装车记录也能对。你们看见没？陆氏现在只捧蓝湾，金港倒霉就是没报上大公司。他又开始说偏心了，之前580那事儿一个字不提。把视频发群里，让赵港主看看，别让他又带节奏。秦昊又发视频了，说陆氏偏心蓝湾，还说金港只是倒霉。蓝湾有记录，金港昨晚只有口头高价，这就是差别。这话我发群里，别再让他把责任说歪。如果再来一场台风，蓝湾能不能稳定供货？现在这仓我不敢乱保证，还得看升级进度和仓位安排。这个问题我来答，别让陈老板硬扛承诺。防灾仓升级完成前，蓝湾不会超量接单，也不会应接急单。那客户要临时加量，你们也会拒下吗？会，供应稳比单量大重要，超出能力的单不接。我想看蓝湾防灾仓升级计划，最好今天就能看细项。可以，今天不等会后了，方案直接摊开评估。那我把工程组和蓝湾班组都叫过来，一起听。人我带来了，先去仓区看货，价格能谈快点。我只看能处理的货，别把来源不清的往我车上塞。先看货再说。先别进仓，资料、用途、检测要求都摆桌上。赵港主，人都来了，你还卡这些干什么？金港现在只走原流程，口头价不算数。这回就按流程来，别再绕。商户等的是回款，不是赔你一张张电表。昨晚我们就是信你快，才把窗口拖没了。要快可以，先把能负责的字写清楚，表填不清，回款也不踏实。来源不清的我不收，指标忽高忽低的也不碰。你不是说能处理吗？怎么一看报告就缩了？少量合格批次可以评估，别把风险塞给我。报告说得很清楚。先装车，价格路上谈，别又把人拖走了。机会不等人。没签书面单据前，一箱都不能出仓，这是新规矩。这次我站赵港主这边，先签再动货，别催。你说的新销路，就是只挑这么几箱合格货。能回一点是一点，总比放着继续亏强吧。可你刚才说能凑一批，现在又只剩小部分能谈，这不还是空话吗？材料不齐的货我不会碰，报价单你们先收回去。秦昊，你带来的人都这么说，还让我们信你什么？我也是想帮大家快点回款，你们怎么都怪我？蓝湾合作细项今天先定，不急着签字，先把责任说清楚。陆总，赵港主到了蓝湾口，说不是来谈收货，是来求标准。他现在来蓝湾，让他进来，先听他说什么。陆总，我今天没带样品，也不求你替金港收货。那你来蓝是想谈什么？陆总，之前金港看不起流程，这次我认。我们不懂流程，还不信专业。能当面认到这一步，金港才有机会重新补课往回走。陆氏不会替金港损失买单，这点先说清楚。我明白，我不是来让你接烂摊子的，只想学规矩。但工验标准培训可以开，愿意按规矩来就听。参加培训的码头和商户
先提交真实货源记录，直播喊价、口头客户、含糊聊天，都不能当订单。这个规矩我接受。金港先从自己材料补起，不再遮掩。培训安排你来做，流程公开。蓝湾和金港都可以派人旁听吗？客户代表也在场。可以，谁愿意按标准改，谁就来听。陆氏要公开培训，他们这是把标准抬高，想让小商户难堪。你还去？现在大家都不吃你那套了。我就去问问，普通商户要是做不到，他们这标准有什么用？今天只讲真实流程和成本，不讲口号，也不讲谁面子。蓝湾、金港和几家小码头都在，问题可以当场问。先说清楚，所有例子都按真实记录来。第一步是预警响应，第二步抢转运窗口，第三步检测封签。这3步不是摆样子，每晚半小时，损耗都会往上跳。谁省掉这几步，最后省下的都可能变成亏损。陆总，你这标准说的好听，普通商户哪有钱照做？又是记录，又是封监，还要预警表，小码头哪来这么多人？你先别急，问题提出来，我们就用账算，把金港拒签后的损耗账和蓝湾转运成本放出来。只看账，不看情绪，看哪一边真正省钱。屏幕只放曲线和对比块，数字细项不要露出来。蓝湾多花了转运和增养成本，但订单保住了大半。金港省了流程钱，却丢了推荐位和老客户信任。这不是偏心，是2套选择最后结出来的账。原来预警表不是装样子，是让车和人提前动。检测和封签花不了多少钱，真正贵的是出事后没人信。这标准听着严，其实是让咱少亏一点。陆氏当然会说流程好，反正你们站着说话不腰疼。昨晚金港就是输在没流程，这句话我认。没有表，没有检测，没有转运预案，谁喊高价都没用。这张是台风夜损耗对比，只看结果，不看嘴上怎么说。蓝湾提前转运，金港拖到断电后补救，差距就在这里。秦昊，你还说这是陆氏偏心吗？当场说。你别拿一张表吓人，小码头哪做得起这套？那就先做基础款，预警、登记、确认、测试，先把能做的做起来。标准不是门槛，是出事前给自己留条路。基础清单4项：建预警群、测备用电、登记样品、客户书面确认。这些今天就能开始，不需要大仓，也不需要大团队。先别想着一步到位，先把漏洞堵住。备用电源测试也要钱，我们小码头扛得住吗？你算一笔账，一次测试费和一次停电损失哪个更疼？真要等货出问题，再补就不是这个价。大家别光拍清单，听我说，这套准标准更不适合小商户。你看他们还听你的吗？现在都在拍流程，没人看你。拍下来，回去先照基础款做，能做一项是一项。金港愿意从基础清单开始改，报价和检测先补起来。先把客户确认据表补齐，再把检测报告按批次归档。这次不等别人催，金港自己先动，先从今天做。陆总，金港申请加入陆氏标准试点，愿意按流程验收。申请可以收，但金港完成整改验收，再谈后续合作。我接受，先把欠下的流程一项项补回来。蓝湾长期合作今天签下，防灾仓升级也同步启动。工程计划已经交上来，排水和备用电先改。签字前再确认一遍，质量条款和验收节点不能打折。这些质量条款我看完了，蓝湾愿意接受每季度审核。季度审核会看记录、抽检和设备状态，不只是看现场。我明白，签了长期合作就得长期按规矩来。这份合作不是奖励你昨晚听劝一次。我知道，一次救货不能当长期本事。陆氏信任的是长期守标准的人，蓝湾以后每次都要经得起查。这话我认。这是金港第1版整改表，报价和检测材料都补上了，先交给苏唐审核，能过哪项缺哪项都按他说的补。我们这次不求快过，只求别再糊弄。报价确认和检测报告能对上，但备用电源测试记录缺口还在。我们口头测试过，机器能响，就是记录没补齐。
口头说明不算，补测试补记录再拿回来。我不争辩了，缺哪项补哪项，现在就回码头重做测试补集记录。整改要做实，先实设备运行状态，再静追启动时间，严禁只单纯填表格应付检查。今天之内把所有记录缺口绝不拖延，不留尾巴，明白？我全程亲自盯办，保证落实到位。蓝丸签约了，我正好开播说说他们怎么抱上陆氏。你先别开播，合作方暂停了你的排场，让你解释近期争议。暂停？他们之前还催我多带货呢。合作通知停了，带货排期也空了，怎么会这样？你最近争议太多，客户怕被牵连，先观望。原来不是没人买货，是没人敢再信我的话了。这次是真完了。赵港主，我愿意帮金港重新卖货，你把我拉回商户群。回群不是一句话的事儿，你先说能拿什么保证？我账号只是暂停，客户资源还在。金港现在也需要人脉，大家都是熟人，做生意别弄得这么生分。合同在哪儿？定金在哪儿？我以前一场直播多少人看？你们现在真不用我？粉丝量不能当合同，点赞也不能当定金。你要回群就拿书面材料，不拿就别谈，也别再催人。备用电源测试、转运联系人、检测流程记录都补齐了。材料可以进入抽查环节，但抽查没过前别对外说通过。明白。金港这次按结果说话，不抢着吹。老客户愿意重新听说明，但以后每批货都要附检测和转运记录。这要求不低，但至少人家愿意再听一次。机会是靠材料换来的，不是靠谁去求来的。我去补检测报告，你们谁和转运联系人和车队电话？我来和。麻烦是麻烦，但这次心里踏实。平台通知来了，金港整改材料通过抽查后，节后可恢复部分推荐位。是部分恢复，不是全部回来，后面还要继续补。先把这部分守住，别再让口头高价毁掉。平台初审过了，节后先恢复部分推荐位，先给观察期。哎呀，总算有口气了，这次真是靠材料一点点换回来的。别急着庆祝，抽查还会继续，谁都不能再糊弄。新流程贴这儿，报价、检测、转运都要留记录。以后谁接客户，先把确认单和检测要求补上。规矩贴出来不是做样子，谁漏一项就自己当天补齐。公告我也能帮你们讲。不用了，金港以后不让任何人代替码头表态。你真想帮忙，就先把自己的材料补齐，再说清楚。这边做分区暂养，备用电源线别再临时接，按路试图纸来。麻烦是麻烦，以后心里更稳。防灾舱不是摆人面，是下次风浪来时能顶住，这钱该花。蓝湾礼盒复购稳定，客户反馈最在意检测记录。金港已经进观察名单，但还不能按稳定供应算。继续看数据，谁守标准，谁就有下一批机会。陆氏不会只服一个蓝湾，供应链不能靠单点撑着。预警、检测、转运3套标准，要推广到更多码头。愿意按标准做的码头，陆氏都给机会。先看记录。陆总，这次金港亏得疼，但总算学会先保货再谈价。消息收到了，他这回是真把流程听进去了。疼过才记得住，后面看他们能不能一直守住。陆总，新的极端天气预警来了，沿海码头都在名单里。按乡标准通知所有合作码头，今晚先自查备用电和转运表。这次别等出事再补，预警现在就发。